每年这个季节啊，我都会保存一些豇豆。这个豇豆如何去保存？保存到冬天吃起来，为什么说我们保存的跟新鲜的一样？今天我把正确的方式啊教给大家，让你们在家保完事啊和老弟这个一样。首先第一步，准备这个豇豆，全部均匀切成小寸段，切好之后放入清水当中，咱加入少许的盐，加入少许的清水，咱用这个手。咱轻轻去抓起一下，这样上面有灰尘和这个泥沙。水开之后，咱加入少许的盐，倒入这个豇豆，咱焯烫一个开，把这个豇豆咱给它焯烫变成绿色的时候，咱就给它捞出来，放入凉水当中，咱迅速进行去偷凉。这个时间段偷凉之后，捞干它的水分，放入这种食品级的密封袋当中，这个它是双层保护，不易漏水。重点就是一定要说加入少许的清水，排掉它的空气，冻到冬天吃的时候它跟新鲜的一样。如果说对你有帮助的话，你就照着屏幕点两下，你也对老弟支持一下，感谢大家。